家，无忧无虑，嘻嘻哈哈。可我心里还有个梦啊，想去海角，想去天涯。有谁和我一起出发？看看世界到底多大。他们笑我是个小呆瓜，我不放弃，也不害怕。海螺壳里的声音。又是新的一天，大树幼儿园的图书馆里，大家都在静静地看书。书屋终于搭好了。Hello， 你们快过来，我给你们看个好东西。好东西，快让本王子瞧瞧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这是啥东西呀？爸爸说这叫海螺，是他给我带回来的礼物，很神奇的哟。这只是个好看的海螺而已，哪里神奇呀？你要是不信，你可以听听，里面有声音传出来呢。什么声音啊？快给本王子听听。给。真的有声音。轰隆隆的声音，也让俺来听听。我还没听够呢，快点听听！哎呀，就不给！大家不要急，吉吉先给我，给，谢谢吉吉。都排好队，每个人都能听哦。快，我还要听，快点！哇，真的有声音啊！熊大，快点儿！给毛毛。吉吉王子说的对，真的有声音。毛毛，快点嘛，俺也想听。给。哇，终于轮到俺了。真的呢，声音还挺大的呢，就像这样，在回响。小花，你的样子太逗了。不过这里面究竟是啥声音呀？小心点儿，该本王子听了。不给，俺还没听够呢，快还给本王子！给我！吉吉王子，我也要听。熊大，你说里面是啥声音呀？俺觉得里面好像有人在说悄悄话。云彩慢悠悠的飘呀飘，小鸟扑着翅膀飞过来。不对，明明就是下雨的声音。对，就是下雨的声音。俺咋听见了吃东西的声音呀？不对，是有人在说悄悄话，是吃东西的声音，应该是下雨声。对，哎呀，就是有人在说悄悄话，就是下雨的声音。好了，都别吵了。我觉得里面是大海的声音。大海是啥？这个嘛，大海是蓝色的，全是水，就像这样。里面还有好多好多小动物，在海里游来游去。哇！爸爸说，大海里还有世界上最大的动物——金鱼先生，它喷出来的水柱能到云彩里。这么厉害呀！最大的动物，吉吉王子，那是多大呀？这都不知道，就是比黑熊老师还要大啊！可是大海是啥样的呀？俺没见过。
这个嘛，等等，图书馆里有图册，俺现在去找找。应该是，这里。咋不见了？嘿嘿嘿嘿嘿，找到了！你们快看！放学了吗？金鱼先生，好大呀！你们看，海螺，看这儿，是凯特的海螺。依本王子看，这个海螺一定是大金鱼的宝贝。金鱼先生每天都要听听海螺的声音，然后开心的喷水。哇，是真的吗？当然啦！金鱼先生喷出的水把凯特爸爸的船都喷上了天，船底下还下起了雨呢。你们知道后来咋样了吗？咋样咧？咋样咧？嘿嘿嘿，你们看，这是凯特爸爸的小船。小船飞呀飞，飞呀飞，飞到了云彩里面。小船又上又下的飞着，有时候它还围着星星转圈圈呢。哇，好美呀！凯特爸爸看见了脸蛋红红的太阳公公，又看见了美美的月亮姐姐。好，太好了！熊大，给俺！之后船又滑到了海里，金鱼先生高高的跳起来，跳得好高。金鱼先生把海螺送给了凯特爸爸，还摇摇尾巴说再见。你们说的真棒！你们的故事好像让我真的看见了大海和大金鱼呢。所以说，海螺里一定有小星星的悄悄话，还有太阳公公和月亮姐姐呢。不对，海螺里一定是鲸鱼喷水的声音，哗啦啦的。是水声。不是，海螺里是金鱼先生吃饭的声音。是悄悄话，不对，是喷水声。是悄悄话，是吃饭声。不是，是喷水声，是吃饭的声音。是悄悄话才对，是喷水声，是悄悄话，吃饭声，水的声音。是悄悄话，你说的对，就是喷水声。是悄悄话才对，是喷水声，就是吃饭的声音。又是喷水声，是悄悄话，是吃饭声，是喷水声。别吵了！你们说的都不对，这叫回声。回声？回声是什么呀？回声就是我是从书里面看到的，声音就像这个藤球一样，碰到光滑坚硬的表面就会被弹回来。你们看好啦，就是这样。我看不懂，俺也不懂。这本书里面就有，你们看，声音传到海螺里面，也会像藤球一样被弹出来。你们听到的就是弹出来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就叫做回声。弹出来的声音，就是有啦。熊大，你用一只手捂着耳朵，另外一只手拿着海螺听，我在门外面说话，看你们能不能听见。熊大，俺听见了，真的有声音耶！让本王子也听听。姐姐，我听见光头强的声音在海螺里。让俺听听。熊二，真的有，你听。毛毛，是真的，也给我听听。给凯特，你们听，这又是什么声音呀？吱吱呀呀的。你们看，你们都听见了吗？听到了。光头强原来是对的呀！来，你们都出来，你们感受一下。其实就像我们的说话声会在海螺里面有回声一样，
风的声音也有回声，嘿嘿，小鸟的唱歌声也是有回声的。啊，还有知了的声音，这些声音在海螺里面被混在一起，听上去就像大海的声音，其实啊就是回声。不信，你们再听听海螺。我听到了，果然是个神奇的宝贝。凯特，借俺听听。哦，俺明白了，光头强，你真棒。俺也要听。里面还有俺肚子咕咕叫的声音。凯特，让本王子再听听回声吧。俺也要再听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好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的海螺里也能发出声音吗？快去听一听吧。不过这叫回声，可不是海浪声哦。快去告诉爸爸妈妈这个小秘密吧。小朋友们，再见！熊儿，你怎么哭了？妈妈，昨晚俺梦见方特水上乐园咧，那里可有趣咧，有超级刺激的大喇叭、滑水道和懒人漂流，好多好玩的。可是俺一醒来，水上乐园就没了。宝贝不哭，妈妈今天就带你们去。太好了，可以去方特水上乐园玩了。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哦，旅途上有你有我，很多新奇都能发现，不愿生活的平淡就停下，尽情奔放。无忧无虑，漫步天间，自由自在，激起呐喊，朝着太阳升起的地方努力向前。哦，出发吧，让这样气氛。哦，奔跑吧，什么时候都不晚。哦，大自然远比心更宽。哦，出发吧，让这样气氛。哦，奔跑吧，什么时候都不晚。哦，去探索，只要你足够勇敢。别再烦，有我陪伴，牵你手，拉开江湖伞，这天地值得我去体会，去追问和赞叹。别再烦，有我陪伴，牵你手，拉开江湖伞，这天地值得我去体会，去追赶，去赞叹。哦，旅途上有你有我，很多新奇都在发现，不愿生活的平淡就停下，尽情奔放。无忧无虑，漫步天间，自由自在，尽情呐喊，朝着太阳升起的地方努力向前。